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名师开讲期权教室。上一次我们跟大家提到了没有行情你也能够躺着赚，这一集我们跟大家提到当行情是小的时候，没有很大，小行情你一样能够照样赚。我们的节目时间是在每个礼拜二跟每个礼拜四晚上10点半，运通财经台。如果你时间够，你可以锁定我们的节目。今天我们来提第5集，小行情也能够照样赚。小行情照样赚，因为我们要问的是什么？做台指选择权，你到底要看哪些指标？我们在前面这4集里面有跟大家介绍了口诀4句：看 key 买 key， 看 low 买 low。看尾 key 尾 key， 看尾楼尾楼。当你知道那个工具的运用之后，那么你要开始进入到判断行情。行情如何判断？指标看哪些东西？一般来讲，我们做股票有1000档股票，是要面面俱到，基本面、技术面、筹码面、消息面、政治面、心理面。只差个丸子面而已，很多面。所以你说每档股票，每档股票，它从个股的财报到营运，到整个一个大环境的产业结构，太复杂了。怎么样简单？台指选择权，它的标的连接的是加权指数，就是大盘。如果你是白天没办法看盘的上班族，那么你可以透过锁定加权指数比较好去做了解，找8项资讯，那么你就能够去掌握到大盘指数的行情。因为大盘如果你把它当作是一档股票来看，它不用去看什么我们说财报面不用，因为里面已经有好几档股票了，对不对？一两只股票，一个指数的概念，你只要在乎说台湾整个总体经济还有大环境的影响。它会让你，我们说很容易抓到，省去很多不必要的一些时间去做研究。好，所以你去了解大盘指数，连接到的这个加权、台指期，或者是指数期货，或者是指数选择权，那么你就能了解。那么我们要问，有哪8项资讯你要了解的？第一个就是知道指数涨还是跌，成交量如何。第二个是三大法人的现货的买卖超，例如说外资买超多少，然后投信买超多少，这几天累计买超多少。除了看现货，再看期货，期货的今天的一个买超到底是多单还是空单多，然后呢整体的未平仓量目前是净多单还是净空单，以及这一段时间里面所累积的情况。现货、指数还有选择权、买卖口数、未平仓口数还有累计。我想这个三大法人，哪三大？外资、投信、自营商，这三大法人所对应到的现货买卖多少、累计多少，还有期货今天的这个多空的仓位、未平仓量多少以及累计多少。选择权也是一样概念，所以这些数字你可以从这个期交所去找到资料，网络上也找到。除了三大法人之外，你还需要去了解8大光谷银行券商他们的一个进出动作，例如说今天买超多少卖超多少，或者说如果说今天大盘大跌，三大法人都在卖，那到底谁买的？哦，原来一看，哦，原来是光谷银行在护盘。所以你从这个角度可以知道说，其实这个市场上除了一般的散户之外，还有专业机构，其实政府的那一只看得到的手怎么看？从8大光谷券商的进出动作里面，你可以能够去抓出一些这个细微的这个脉动。还有大户看什么？看借券还券、借券卖出，每天还有累计的。因为在我们这个市场上，一般的散户是看什么？看融资融券，还有融资维持率。
可是在这个市场上还有另外一块是什么？叫借券，有借券，有还券，有看借券卖出余额，对吧？因为一般的法人有些他没办法跟散户一样去做空股票，他可能透过借券做卖出，以后再还券就好了。所以那一块是目前很少人去注意到，但你不得不去注意到的这一块。另外第八项是什么？全球其他国家的指数涨跟跌。好，所以观察大盘指数，你必须去了解八个资讯。我们再复习一遍：加权指数、三大法人期货选择权，还有这个期货选择权，还有现货，八大光股，还有大户的借券之类，散户的融资融券，还有全球股市的涨跌，这个也很重要啊。例如说，美国股市涨跌，必定影响台股隔天的开盘情况，这个你也了解到。好，那所以我们知道，例如说，外资今天卖了102亿，投信买2亿，自营商卖10亿，融资买11亿，融券卖10000张。这个资讯就是我刚跟你提到的，从这个地方来看，例如说，你看到什么？整个筹码面从外资流入到散户，因为外资卖嘛，投信买，散户买，自营商卖，所以整个筹码我们看到从外资开始流入到散户跟投信，那散户为什么要买？摊平嘛。所以我们看到当散户在做摊平的时候，就表示指数未来后市上涨是有压力的，所以偏多还是偏空？答案很容易，就是偏空，有吧？所以从筹码面我们可以知道未来行情的看法，多还是空，这是有迹可循的。好，那我们来问，这些资讯我怎么知道？你可以透过证券交易所里面的这个融资融券，还有三大法人，有没有？证券交易所里面的网上去看到，世界各国指数从雅虎网路上、雅虎股市看得到。有没有看得到？还有外资三大法人的这个期货动作，从三大法人里面进期交所看这个各国契约的这个日期，还有这个选择权日期，按下去你就找得到了。所以我们现在是教你说怎么样去找这些资料。那这些资料一般的一些软体里面，或是说你的券商软体里面，其实它也都是有。你如果要看找不到，上网去查，重复一遍，证券交易所、雅虎股市、期货交易所里面都看得到。好，那我们的这张表是把整个筹码面如何用筹码面去研判大盘的动向，里面有一些细微的这个，例如说外资买呀，然后融资增，然后会怎么样等等，这个图表很细。如果你真的有兴趣，你可以来电做这个询问哈，因为我们今天的教学资料，如果你有兴趣，我们免费就是给你参考，希望说你能够在看节目能够学到一点东西。好，那例如说状况一，例如说外资买、投信买、自营商买、融资增加、借券卖出是减的、融券增加、还券增加，这些情况表示什么？多头趋势。那为什么？我想这个表格可以让你很快去了解到，有兴趣你可以去做这个询问。翁老师在成功投顾。好，情况二，如果是投信卖、外资卖、自营商卖、融资减、借券卖出增加、融券增加、还券减少，这表示什么？空头趋势，外资筹码都流出去了，而大幅的看空、借券卖出、融券也增加了，这个情况表示的叫做空头趋势，了解吧？从筹码面我们能够了解到整个一个趋势所在。情况三，如果是外资买、投信、自营商买、融券、融资减少、融券增加、借券减少、还券增加，怎么看？如果三大法人的买超大于散户的卖超，表示多头趋势。如果三大法人的买超小于散户的卖超，叫空头趋势，懂了吗？就说在这些情况之下，你看到了
三大法人的买超跟散户的卖超的比较，了解到多头跟空头，这是情况三，情况四也是，有没有？怎么样去判断？因为这个细微的部分要花很多时间讲，那我们会建议说，情况四还有情况五，就例如说像外资买、自营商买，那融资减少、投信减少，盘整趋势，这些从情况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的每一种情况，其实翁老师花了很多时间去做归纳整理之后，我们找出这些脉络，你可以透过筹码面去了解到人家到底在想什么。再看一遍，例如说状况五，外资买、自营商买、投信卖、融资减、融券、借券减、还券增加、融资增加，表示什么？盘整趋势，各大法人买卖超都不一致，对，盘整趋势。这个情况是要看三大法人的卖超跟散户的买超，一个是三大法人如果卖超小，叫多头趋势；三大法人的卖超叫大，叫空头趋势。所以我们知道怎么样从筹码面去掌握到大盘的动向。我现在教你咯，当我教你怎么样去看筹码面，去判断未来大盘的方向，如果你会了，我假设你会了，如果你不会，你可以来电做这个询问，或是来索取这个资料，那是免费的。当你知道之后，假设你先认为说啊，原来大盘的方向是属于不会跌的，既然我们知道不会跌，接下来下一步是什么？那么你要怎么做？看不跌，你可以做这个卖出卖权。那什么叫做卖出卖权？以及卖出卖权的损益，还有不同情况，你该采取什么样的对应策略？今天的这个节目教学内容里面的资料，如果你有兴趣，可以利用广告的时候来电做咨询。我们待会再回来。股市节目上网看得到，财经新闻上网看得到，全球经济脉动，重大财经新闻，台股多空资讯，股市名师节目，全方位财经网站，请搜寻运通财经卫星电视台。股市投资，谁可以让您利空频传时总是动如机先，利多出尽时总是高档获利？晨通投顾是一家具有证券及期货双证照的投顾公司，拥有最专业的分析师群，最资深的研究团队。无论您是想要投资股票或期货，将不用在股市中单打独斗。晨通投顾带领您比别人早一步迈向财富人生。晨通投顾值得托付。02-2752-5868。各位观众好，我是郭凯。夜晚是为了展望明天做好准备。股市晚安报汇集了最新的财经新闻以及股市资讯，让您睡得安心，迎接明天的投资更放心。头痛，请用五分钟。嘴气疼，请用气疼五分钟。五分钟，紧够好。我喜欢他的技术分析，线图字型都清楚。他的筹码分析让我知道哪一只股票大户拼命买，他的基本面完整，老师都在用，家庭主妇也能赚大钱哦。他们都是用轰天雷赞。爸爸，欧派气密窗，专利复合式导块，石密性能超越国家标准3.5倍。有了欧派气密窗，家就是宁静的停泊港，在家里打鼓也是。欢迎收看名师开讲期权教室。上阶段也提到了，我们教你如何用筹码去掌握到大盘的动向之后，当你知道例如
你认为大盘可能跌不下去的，大盘跌不下去，这是你经过判断之后的看法，对应下来的作为，你要怎么做？卖出卖权，跨围咯，围咯，好，这教过你咯，口诀四句里面跨围咯，围咯，好，跨围咯，围咯，那是应用在什么情况？它一般是应用在于当市场是看多的市场，而你认为它只是小涨而已，涨幅不够大，什么意思？就是你说多头跟空头，多头到底是大涨的多头还是小涨的多头？一般的卖出卖权是应用于小涨的多头，好，所以卖出卖权，因为是做一个卖方，它能够收取权利金，但它同时具有一个什么未来履约的权利，未来履约的权利。那这个策略的利润在哪里？先收到权利金，风险是什么？无限的。为什么？因为如果标的是大跌，你穿过你的损益平衡点，那么你就开始赔钱，懂了吗？你看它不跌，例如说可能是看7000点 不破，结果杀破7000点到6000点，那你就赔了嘛，这概念是一样的。好，所以我们先算出来你的损益平衡点到底在哪里。例如说我们举这个例子，小明，又是小明，小明他认为行情在多头市场里面，但涨的脚步比较趋缓，目前的指数在7500，就这样子啪啪啪啪啪啪7500，他认为跌不下去了，所以要卖出一个20天期的履约价在7300的买权，7300的卖权，这是卖权哦，7300的卖权，他收取了1100块，100点，一跌50块，收取了5000块的权利金，好，它的利润是什么？就权利金嘛，全拿。它的风险是什么？如果万一指数再继续杀的话，就赔了。好，那它的损益平衡到底在哪里？我们从这个例子知道，它的履约价是设定在7300点，目前在7500，是有200点的空间。那因为它要收了这个100块的权利金，所以它的损益平衡在哪里？这个地方。7200，如果指数在20天之内跌破7200，他会赔钱；如果没有跌破，他就赚钱了。好，那从这个例子，一般来讲，如果你去看这个教科书所教你的，他告诉你说，卖出卖权是涨这样子，履约价7000点，你收了100块，所以你的损益平衡这个地方。叫7200，如果灌破了，那么你会赔钱，因为这边是零嘛，对，零的话这边是赚钱的，然后这边赔钱的，这一块会赔钱。这个如果你看不懂没有关系，你把我刚刚也提到的这个，很直觉的去反应你就知道了。7500，目前的，只要不跌破7200，你就可以赚到钱。好，这个情况我们要知道，损益平衡点就是把履约价。减去权利金，这个例子，7300叫履约价，100块，100点叫做权利金，两个一减，7200，就是损益平衡点，了解了吗？好，这个情况，当你开始做之后，小明开始做了，做下去之后，有可能会符合预期，有可能不符合预期，所以我们来看不同的情况，小明他会怎么做？一种情况是跌破7200，就是我7500做，结果杀到7200以下，那会怎么办？赔钱嘛。例如说杀到6500，7500做，结果20天之内急杀，跳空急杀，杀到6500，跌了1000点，20天跌1000点，几率都多高不高？几率不高，但也有可能会发生。如果你带赛可能刚好发生了，好，一发生你赔多少？6500减去履约价，这是你的损益平衡点，7200嘛，7200是损益平衡点，两个一减，1.50块，35000。所以从这一笔的交易，如果急杀到6500，你赔了35000，跌越多赔越多，合理吧？了解吧？因为你认为什么？
你原本是认为什么看不跌嘛，看它跌不下去，结果是重挫，看法错了就会赔钱。这情况一，跌越重赔越大。好，情况二是什么？如果这个行情没有跌，或者是说它跌不深，指数在7500，你的履约价在7300，收盘收在这个地方7300之上，7300之上，那么表示什么？你的履约买的人没有价值，而你能够稳定拿到这个权利金，叫做5000块放在口袋里面，懂了吗？你原本就认为说它跌不下去，没错，它果然跌不下去，在7300点动掉哎，可能说7310等等之类的，反正你都赚钱了，很简单吧？7500到7300这个区间，假设它跌了100点到7400，你还是赚钱。好，这是属于卖出卖权的一个看法。情况三是什么？如果来到7300以下、7200以上，你在7500做的杀破7300的履约价，刚好在你的损益平衡点7200动掉哎，例如说可能是在7250，那么你是赢还是输？你还是赢，小赚而已。一个部分是你收权利金，一个部分是7200、250，7250要减去7300，你赔了2500，所以一个是收5000块，一个是付2500，所以一来一回你还是赚了2500。所以只要没有跌破损益平衡点，还是小赚，但赚的那个钱会小于你的权利金。好，这是指到期日。如果没有到期日怎么办？你一样可以提前做啊。例如说，你做完之后果然没有跌，但你又发现到好像有点不太对劲，可能会有突发事件，先做随时平仓，获利了结，可不可以？可以。或者是说，你认为说，我认为不跌，结果却是大跌，怎么办？平仓停损出场。所以我们知道卖出卖权，你可以持有到期日就这个来做结算，或者是到期日之前任何一天任何个时间点，你都能够先做停利或停损，那都可以。好，所以我们知道这个策略它的好处是在哪里？它的好处是说，你认为大盘看涨是小涨而已，如果你看错，建议你立刻停损，设停损点，以免损失重大。那这个情况是适用在于什么时候？一般是涨多拉回，例如说涨多拉回到前波的这个支撑区，可能顿，然后再往上攻，那这样子你也可以赚钱。或者是说涨多拉回之后，压回之后，市场上空单空手者进场，空单回补之后停顿完之后再往上涨，就这样子。那这一段跟这一段你都能够做卖出卖权去掌握这种机会。那一般我们知道是说，如果行情是当天大涨，例如说当涨120点，涨120点之后的隔天，通常是进入所谓的这个焦灼盘。那所以说卖出卖权适合于当今日行情是激情之后，隔天或是后天行情开始进入到盘整区，那么你就能够做这种从大幅的方向单改成盘整，看盘整就做这个卖出卖权的一个动作。好，那么我们要问什么？做卖方应该怎么做比较稳当？可以做这个跨市的卖方或是乐市的卖方。跨市的卖方跟乐市的卖方它都能够做。那一般来讲，跨市跟乐市偏多偏空都可以，不一定要中立。你说因为 call 跟 put 的时间价值会衰退，所以投资本不会增加，了解吗？那什么叫做跨市的卖跟乐市的卖？这个以后我们会教你。还有一般来讲，不要去挑权益金太小的，因为肉不多了，钱容易被卡死。那万一如果行情一翻船的话，你损失很重。所以如果你真的要做，不要选权金太小的。如果你真的硬要做的话，不要做新仓，也不要流仓。
停损的设定是依照你的技术线型跟资金比重去做控管。如果你资金比重资金不多的，要严谨；如果你资金比例，就是说做选择权的钱放得很少，宽松的话，停损点可以设宽一点；如果你资金很紧的话，就要严设停损点。好，所以当我们知道了我所教过你的之后，选择权它能够把你的看法变成现金，那么我们要问，要怎么样捕捉到大盘趋势的多空？请看第六集《多空赢双倍》。今天的教学内容，有任何的兴趣想索取的，我们免费提供。利用广告的时候，好好把握。翁老师在成功投顾，我们下次见。台北湾江南大宅2805-9898，股市投资谁可以让您利空频传时总是动如机先，利多出尽时总是高档获利？成通投顾是一家具有证券及期货双证照的投顾公司，拥有最专业的分析师群，最资深的研究团队。无论您是想要投资股票或期货，将不用在股市中单打独斗。成通投顾带领您比别人早一步迈向财富人生。成通投顾值得托付。02-2752-5868。看似平静的海面，却隐藏着致命危机，那就是离岸流。离岸流是因地形、潮水与破碎浪形成，往海里移动的强劲水流会将人快速带离岸边。此时切勿对抗水流游回岸边，以免耗尽体力。大潮或退潮时，海面上破碎浪多，离岸流正强，切勿下水。遇到离岸流如何脱困？1. 保持冷静；2. 举手或拍打水面求救；3.